经过一天的狂风，现在要整装出发了。天气超级好。像一个高高的山，风景超好。到了人高南峰，还有点冷。哈，风他妈超大。现在要去公头山的路上，寒风下吧。去公头山，据说是一个不知不觉就走到的山头。刚刚迷路的时候，就一路从类似这个草堆从上面一路滑下来，滑下去像滑草，然后还蛮好玩的。很多看起来像是路的都是兽径，所以就很容易迷路。去光头山的路上就是下车，很多人的路人高南风下雨，每天风都超大。这里的山感觉很适合一爬没爬下，一次吞超多药丸都忘记吃。 B 群大麦落叶猕猴香。 Hello 嘉欣，我们等一下要去哪里？现在是人高南峰海岸营地，等一下要去光头山。很远吗？有一点点。很陡吗？好像起来还好。真的吗？因为现在2950，然后我们要走到哪里？上上下下，最后上也到3060而已。哦，Hello品鱼。Hello。嘉欣，你说修多久？我说3分钟。我觉得睡着了。这是第二天的中午，很累吗？累累。今天感觉怎么样？每天都累累。每天都累累，你会累累吗？会，每一次都累。那个山头是什么山？这个吗？对啊，我猜是山一什么什么峰。你说那个假山头？对对对对对。哦，这边一个是什么山？这个是什么山？我哪也不太知道。那、啊、我们昨天从哪里来？那里来？那里来？感觉是那边。那里哦，那一颗吗？好远的。那这样我们走了几公里？到现在？我不知道，还是25公里。哈，好多哦。25吧，我们不是总共50吗？好像是。嗯，我们走一半了。这里是前往光头山的路上，嘉欣到现在终于脱了两件外套。一件。哦，一件，脱了一件羽绒外套，太厉害了。然后我们在树上发现一个神奇的东西，现在要去看看。啊！哦，是两件运动内衣耶。是内衣哦。对啊，谁的运动内衣？品可能可以捡回去穿哦。好神奇哦！马上发现是有人在晒装备啦，我还在那边软磨，完蛋！可以在这边晒装备。太阳天气超好。对啊，不会飞走，有垃圾。可是天气不是蛮好的吗？有还是有下雨。你说天气蛮好的，你说还是有？还是需要晒装备。哎，我不知道。第二天的路都是这种很多芒草。大草原的路，你是看到有这种山脚都不知道是什么。
开辟的，因为两边都是土。是怎么挖出来的呢？今天也天气很好，即将要上一个假山顶的路，超级漂亮。到了，现在是26.6公里，总长是500公里，我快站不起来了。10公里，我们走了一半了。Hello， 嘉欣，超过一半了，好累哦。还有一个环境，哎，是那个关头山吗？我猜是，我用手机看一下，我觉得这样好像不错，先知道是哪一个。好漂亮哦，还有溪耶，你喜欢？是，还有溪。很漂亮，都是草原，好赞！还有峡谷，这里是台中，乱讲。那里是花莲，应该吧？可以看得到海，远方那个是海吧？我猜的。没事，身在一个草丛里，现在在乱走，走到一个巨大草丛里。走，这里是最后的陡上吗？对，没错。剩下多远的路啊？哦，我要看呢。没关系，我先走。3159峰南安营地，刚刚走了6公里来到这里，超漂亮的。这里哪里可以扎营？因为昨天到营地的时候狂风，连差点帐都搭不起来，冷得要死。然后就没有去取水，然后我跟品瑜早上的时候一滴水，吃完早餐一滴水都不剩，幸好阿杰早上的时候有个路人要到水，然后我们走到一半的时候有很好心的山友，就是水装太多然后分给我们，不然我们真的就是会渴死，所以水真的很重要，就是要安排每天的水啊什么什么的，然后这点真的要加油。这里草的植被的样子又改变了，很漂亮。冲啊！一个悲剧，终于要到光头山了，在那边。好，我再转给你。队员来了，哇，阿杰 ，Hello， 累吗？啊？累吗？累。好玩吗？好玩。漂亮吗？漂亮。Hello， 品瑜，快死了，我的水都喝光了，你怎么了？没有，我刚刚弄那个棉条，好像忘记把旧的拔出来，然后我再塞个新的进去。那现在呢？我拿这种，录了一个可怕的东西。介绍一下，嘉欣在吃什么？我要吃李子干。李子干，我从家里扛来的。我只要从台中出发，就会从家里扛东西。那你今天总共吃了什么东西？从早餐到现在，巧克力一片，然后我们听听看嘉欣吃了什么，可以走那么快。一片。然后坚果一小包，这么少就这样。早餐然后中间就有人给饼干，然后两个小果冻，然后我自己吃了两个果冻。那喝了多少水？我觉得可能是200多。你都只喝200多？
太厉害了，这位大哥喝了多少水？水袋里面有400喝完了，然后水壶应该水桶喝了300吧，喝了快700。因为水壶这些水有一些被你喝掉，所以我不知道。我来喝几口而已，好吗？我来喝一咪咪，谢谢。一直在青年的山头。好屌哦！哇！对啊，带水热热。Hello， 你都吃什么？你这带的什么？我带的这个是从公司冰箱干走的某个同事的水果干，因为我看到都没在吃，我就直接干走了，因为他有囤物症。然后我那时候还有提示他说，哎，你是不是冰箱有什么那个水果干没有拿？他说啊，有吗？然后我就想，哦，好吧，那我就自己干走喽。哎，介绍一下里面有什么酷东西？我里面，里面有芒果、火龙果。拿出来，这个火龙果看起来很好吃。火龙果。这是芒果，这是凤梨，这是芒果哦，很会带哎，真是。还有芭乐干，芭乐凤梨火龙果，芭乐可能在下面，等一下哦。从昨天的螃蟹、虾子，我挖到一个宝了，里面有什么？洛神花干，哇，有人要吃洛神花干吗？再往前走两步，那我要顺着的洗手，看一下。好，来。品鱼的同事，我们永远感谢你。好吃吗？好吃啊！别人爱最棒的。同事的秋葵。我想拿两个。还有什么？还有虾子。我记得好像里面有个东西是我们吃完的，然后把它打理。哇，好赞哦！这是什么？哦，薯条。薯条吗？啊，什么都有。哇，这也是那个同事吗？很会带耶。虾子、薯条、秋葵、螃蟹、豆豆。好。很会带哦。爬山零食王。遮阳啊。遮阳。可是你到现在都没拿出来过，因为风太大。那什么时候可以用伞？下雪的时候。那你有带伞吗？没有。这是17公斤的油篮。对。感觉女生比较需要的。哦，对啊，我也觉得我以前都会带伞，但是后来就觉得算了。我都帮女生带。啊，不错哦，暖暖哦。去白石池的路上，听说有一个最难的人包分离的断崖。很可怕啊！去掉半条命的断崖，都看不到下面。云加油！下棋，好白。Hello， 嘉琪，你爬过最印象为什么你爬过最印象深刻的山是哪里？印象深刻的山，好难哦，嘉明湖吧？真的啊？为什么？好漂亮哦！因为是第一座吗？是。你知道百岳吗？对啊，不是百岳，不是，对。但是因为我一直都是想去爬嘉明湖，才开始爬山的。哦，原来竟然是嘉明湖呀！那你怎么走那么快的？我不知道哎，你不知道？平常有训练，平常有训练。那你是什么的训练方法？对，平常就会固定时间重训，然后一周几次？一周至少4次。哇，有空的话，但有时候会耍废；有空的话就去跑步。哦，那是什么动力让你坚持一直训练？应该是为了爬山才去训练。原本是为了身材，但是没有身材，无疾而终。好笑。那你最快都走多快？最快？对啊，可是是轻装，但是短距离的话就可以压到比较0.5以下。哇！但是如果重装或者长距离，就都会在0.6。0.6，差不多0.6。对对对，重装的话。重装还是0.7、0.8啦。哇，好强啊！嘉欣太厉害了。但是我听说他们真正在跑山的，就是
又是更精英阶算的。哦，所以他们自己算他们是0.6，所以我们在他那边应该是0.9。我好复杂哦。对啊，我不知道。神那个世界太复杂了。对啊。好，结束这回合。接下来的路都是这种很多这种碎石地形，然后就很容易，很容易滑石。大庆人，那小小的嘉兴，突然走进类似森林的地形，很像木偶的植物，神奇。去白石池的路上，我觉得这边的植被跟地形都跟前一天差很多，有一种终极山森林的感觉。虽然树还是光秃秃的，这里还有青苔，我以为高山上都没有青苔。29.7，到了今天扎营的地方白石池，噜噜噜，扎营的地方，好像风不会很大，在一个盆地。还有品，哎呀，我品飞不行了。谢谢。有了豆腐粉，那上面取水，200公尺处。搭在这边是因为地形比较低，风可能会比较小。取水的路上超级冷，好冷哦。好像要再往前一点才是真正要取水的池塘。取水，取水。那到了石头那边比较好吃。好。嗨。这个叫什么？我们是要去取水，好冷哦。超无敌爆炸冷。干净的水。取水有什么技巧吗？罐子就还好，就直接下去就可以了。这边是有的。这边是有的，我不知道，我实在看不出来。声音应该听不到，这有声音但看不到。可能要把手套脱了，然后把手放下去。那瓶子直接往下。对对对，手要去了，真的手要去了，超冷的。谢谢春工。耶，白石池，看不到对面。对啊，不过那边的其实比较干净。我对这里一概不知。这里的风，这里的风就很像海浪，不是很像海浪。对啊，而且因为看不到远方的镜头，都是雾。我们本来在很遥远的山头看到这里，对，那时候看觉得小小的，对啊，就出超大，结果发现超大。回家要吃晚餐，真的，然后待会见。今天的晚餐，嘉欣在吃。叫叫你的饭店，介绍一下你的饭团。我的饭团是65折饭团啊，在这。65折，一定要65折。山上所有的营养都很重要，所以我一定要捡起来吃。哇，励志哦！根本就超脏，笑死！大壮面、蛋花汤，看起来哦，这个很蛋花，很厉害。要喝吗？要喝吗？会烫吗？因为我猫舌头，越烫哦。那等一下，有咸味。我晚点。这个高蛋白浓汤难喝。拨开你的号码，就是下面的部分呢，会有30个号码。我要抽2张，而且我刚刚说干。没事没事，不小心口头禅都出来了。刮刮乐时间。好。你觉得你会中多少钱，嘉欣？500万。我志气。人生有梦。中多少钱？好像没中哎。好可怜哦，不见母汤的表情。500万还好吗？就跟水路在雾里一样，看不见。没中，好可怜哦。姑姑是这样刮刮乐，只中一张回本。哎，姑姑，你的500万变成1500做公益，赞，爱心赞，赞，爱心，好爱心哦。日本小媳妇的绿裙，こんにちは，こんにちは，哎，讲是日文啦，哎，こんにちは。水路，超多只，水路摄影棚，长得好美啊！而且两只来了，能高的是最胖的，其他都很瘦。这边吃太好吃，
喂的那个，他们不是吃草吗？肚子这么大，好像吃别人尿啊，吃出那个。这一只最大胆，好肥哦，好肥美。后面两只是超肥的。好嗨哟！我们没动没动，快过来。他就要去尿尿了。去尿尿喽！你要直接尿吗？刚尿到别人帐篷吧？在那里啊！哦，我下决定要抢。在那里。看，太屌了吧！怎么那么近？那灯很亮。哎，太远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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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恐怖啊！表演时间。好，对对对，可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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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对对，复地你。好笑。为了艺术而死。哇！尿意吧，那我要。哇！全部的路都在看他，笑死了！那笑死，这画面真的是有够好笑。全部的路都在看他，笑死！哦，要过去了，要过去了！哇，好紧张哦，好刺激哦，我也想尿哎！是我不敢，你要去表演吗？真的太危险了吧！啊！哦，好近。超级迫不及待，快贴上去！哇，感觉很好，感觉哎、欸，感觉很好喝哎、欸！再喝了，再喝我的尿，好喝，好喝，再来，再来，好好笑哦，吃的一干二净。我那水路应该是人，过来，三个人，大腿前侧，嗯。好极限啊！啊，好紧哦！那个超紧，我笑死了！就拉这边好，这边好，空间比较大。好的，哇，好必须。